一起拼经济，我是吴宣仪。土城有家面食馆，店内的煎饺、水饺好吃到让客人以为是独门首座，老板却说卖的全是冷冻水饺，就出自新北这家饺子代工厂。上场八年就囊括市售三分之一中高价位品牌饺代工，客户有名人、五星级饭店，甚至全台最大的连锁 KTV。老板邱信宏是保险业务员出身，就凭着对面食的热爱，中年转行创业。为了和老字号食品厂争红海，他大胆创新，只要客户想得到，就一定做得出来，开发将近100种新奇口味。如今积极培养二代接棒，希望从代工转做品牌，把特色水饺卖到全世界。一份十颗，那我们现在下三份，总共30颗。一个月卖到11000多颗，上个月56分钟。就是有些人真的是每天都来吃，都吃不腻。好了，出炉了。专卖面食的家常小馆，饺子是响当然尔扛把子。一颗颗体态饱满，底盘酥脆，方才离了铁板就着急往嘴巴里钻，等着客人用舌尖打分数。我觉得有不一样，就是它这边煎饺肉比较多，然后皮比较脆一点，对，然后吃起来不会很腻。没有很多脆，但是很好吃。嗯，然后因为它这很好吃，所以带我过来吃。这是高丽菜水饺5颗，水滚之后就可以放进去了。煎饺好吃，这儿的水饺也不含糊，滚水煮不烂，口感会骗人。他们觉得有手工的感觉，真的好几个人物，所以你们都自己做的、喔？对。有时候没听清楚嘛，不知道问什么。对，然后就以为是这样，然后就到处跟他讲说我们都自己做的，对吧？对。不过真的是中央厨房做的。工厂做的冷冻水饺却有眷村妈妈手感气势，外皮嚼劲不在话下，还每一种都有内涵，满满韭菜虾皮冬粉，妥妥还原了韭菜盒的咸鲜风味。这奶油玉米水饺甜糯多汁，奶香清淡，挑食小孩也能嗑掉一盘。老板自豪地说，口味多不怕客人吃腻，因为靠山很硬。我们那个总部啊，其实他们是很厉害的那个水饺工厂，他们可以针对我们的需求或是客户的需求，然后调出不同的口味。标榜就是他们可以做到满汉全席，有没有？把100多道菜就是弄成水饺的样子，这样子你喜欢什么口味都有。我们只有前腿、后腿跟板油这样，我们自己搅比较放心，而市场比较看得到。它可以自动除筋膜跟软骨的部分，怕客户咬到会觉得以为是骨头还是什么东西会很硬、啊。我们老板特别注重口感的部分，所以这个地方它会比较容易把它去除掉。上午7点，位于中和的中央厨房，师傅们早就战斗位置，马不停蹄绞肉、理菜、拌料，一批批往前线补给。要两桶吗？对，都给他。这头才送走一批，转过身又拉出满满一车高丽菜料。虽说是委外截切，可每一丝都有讲究，长度不能短于0.3公分，吃起来才够脆。至于多少菜配多少葱，甚或是搭多少肉，些微克重也得睁大眼睛把关。毕竟客制口味千奇百怪，其中之差也就在比例配方。光看这白白密密麻麻，做个饺子还真难呐、啊。因为我们老板常跟他讲啊，一个水饺是一道菜的概念，对啊，所以口味有很多种。我就想说该怎么做这样挑战，包括下的程序，包括切过来的大小、时间都要很注意。我们会有表单可以看，对，一定要表单看，不然太多种我也会记不下来，真的会记不下来。手脑并用，一天最多生产7种口味，要求再难也得接招。好比现在做的是全台最大连锁 KTV 订单，特别要求肉要搅到能够黏润成球，正式量产之前反反复复打样18次。所以前面业务端跟后面工厂的整合常常会碰到很大的一个冲击啊，因为客户要求的东西，工厂这边可能跟你讲说，这个就是做不出来。比方说，客人觉得这个东西，可能太咸了，他想要再淡一点。可是，在
大量生产的时候，那代表水分它必须要再加多。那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就可能会代表说它馅料的扎实度，或者是它里面的含水量过高的情况下，会容易破损。这个都要考虑到食物层面的部分。徐志杰曾在媒体工作，很懂沟通，就负责跑业务，替客户打理品牌，好让表弟专心顾好产线。我们沟通很顺畅，没有年龄上的隔阂。一旁这神出鬼没、盯梢探班的是两人的姑丈，也是老板。姑丈他想要走的是比较精致的路线，对，就每一颗水饺都会做的比较有花样，因为毕竟像我们光面团可能就有四五种不同的配比，然后我们其实以前还有做过更很多很多种莫名其妙的颜色，红橙黄绿蓝靛紫七种都有，会觉得每天做一样的事情，又或者是哇又要试，今天又试这个，明天试这个，会压力会很大。但是想赚钱就是这样，会跟我讲说那个赚钱没有不辛苦的，就哦好吧，那就这样吧。一勺勺依客制需求调入三种精度面粉，单是钻研饺子皮，黄子轩花了6年。内馅不同，粉水比例就不一样。做煎饺还是水饺，也左右搅拌时间。没有标准答案时，只能仰赖经验手感。一般在看面团的水分够不够的时候，我们会先大概抓起来，抓一下它够不够软。好，大概会结成这样一小球一小球这样，水分才算差不多。然后压它，稍微压一下，然后把它掰断，你会听到有一个啪的一个声音。就代表它会有一点弹性。一个上午，他不是站着就是跪着，配合制程爬上爬下。这6年就是一直重复在，一直打一直卷这样。也只有卷滚成型这短短2分钟能稍稍喘口气，然后又得扛啊卷的，用机台模拟职人手路来回擀整研压。这个的话基本上就是会需要让它2层，然后到这边的时候变成1层，因为太多的话它就会塞住，然后会变得比较松散，所以我们就是要一直保持它是2层2层这样子进去，我们要把它压得更紧实。水饺的话越紧实它会越 Q 弹，如果说比如我们做煎饺或做馅饼的话，皮不需要那么 Q， 我们需要它脆的时候就可能只要压一次，就不会像水饺要压到这么多次。层层一关关，用脑力体力来换。这个大概15公斤吧，还好，这个还好，算比较小颗的。对。他说自个儿也是摸了才知道，做饺子很不简单。到后来才发现，哦，原来面团打完了之后，你还要放多久才能用？你不是一打完就可以直接用。然后肉要冰多久会比较好做，比较好吃？不可能在 FB 滑到类似的东西。对，所以变得是一进来全部都是陌生的，连冷冻库。到底应该要几度冰得动水饺，或要冰多久，那些全部都不知道，对，全部都是要从头开始摸索。皮包馅儿压缩成型，外行人看也不过如此，魔鬼却藏在细节里。虽然用手工捏，除了肉扎实以外，它另外还有一个寓意，其实就是金元宝。一双双手随着旺季赶单加速，也不能失了品质。平均一天生产2万颗，在冷冻水饺市场规模不算一等一，却吸引明星饭店委托，市售中高价位品牌饺1/3出自这儿。莫名其妙就会有各种厂商跑过来，然后你就会觉得，好像做起来其实也就因为你做习惯了，就做起来也就这样，好像也没有比外面好吃那么多。哎，怎么会那么多人又跑来要找我们做这样？原先是做代工，尽量做代工，那现在我们开始发展自有品牌，未来的话我们会希望说能够拓展到海外。那目前我已经有在接洽香港那边的厂商，那希望说把台湾的美食能够以这样的形式带到其他国家去。一烙烙饺子包进雄心壮志，不怕红海之内百家争鸣，后起之秀用弹性和创新收揽味蕾，抢占商机。台中逢甲夜市的蛋饼二代，这一次要进军宜兰挑战卖肉羹。